又个传出了不良枪响将脱手，而在了后骨灰量不明的废弃物。新火尾溪龙背岗尾段目前正在进行管有粪扫清运工程。不过顶礼拜六，顶机员发现包厢竟然利用公务人员休困时间，将其他废弃物回填到溪底河床底。结果连司机伊嘛拢唔肯讲，伊是对对车来，因有够含就是讲对阮这边西边土静静的车过边，因为伊只就是讲欠大，就是在这所在就是清这粪扫，粪扫太太的细细的，只车去焚化炉烧，然后土就是讲漏点在地，结果因就是讲土个车挖起边，搁再将。外口的废弃物个车来遮倒，这件工程由管府发包，现场冇监视器，但是这设施只会当防君子，无法度防小人。好佳在等居民发现清运过程中感觉唔对，是赶紧通报警方前来处理。我嘛唔，较无闲啊，大家就较单纯，像因咧作业，阮就较袂讲要来遮甲因。啊，我讲人讲，恁社区那拢捡垃圾来遮，第款的，啊，伊就是土。把我们车去，我嘛唔知道，结果就是利用拜六公务人员休困的时间，所以就将废弃物一直车来，但是土就是足乌的，吼、就是踮遮一直倒。啊，阮这八兄弟啊，阮就发现着，啊，甲阮联络，阮大家，阮含阮主委、社区主委、阮代表、村长，拢大家拢来，阮几个过来关心看卖，哇，严重！这件清污工程，原本电机民嘛是抱着观望心态，但是电机民就发现情况不对，是主动家己了解、报警处理，才袂让这个所在发生二次公害问题。记者李明安采访报道。